继续关心自控制的总统大选，鸿海创办人郭台铭最近又出来走行程，和外界的友讲，伊敢是要独立参选。不过代表国民党的侯友宜对外表示，伊讲郭台铭和伊拢是拜关公的，拢是重情重义的。另外，民进党的赖清德伫昨昏是接见日本的访问团，希望会当促成台湾和日本会当签贸易协议。民进党的郭邦伫昨昏是接受邀请，伊讲伊7月16会去凯道参加游行，要支持基础正义和司法改革。欢迎郭董。服务处客观支持群众热烈欢迎鸿海创办人郭台铭初三透早到台南，替国民党立委参选人王家珍徛台。最近国民党内一直呼换后的风声，郭台铭也提出教育政策过来好选，引起外界联想，是不是已经准备好要独立参选？改变才能带给台湾希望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们希望大家来支持我，来改变台湾。郭董，你还要来为我站台？没有问题，都有答应哦。不会是你们国民党不让我站台啊？我相信郭董跟我都一样，我们都是拜关公，重情重义，也重承诺。侯友宜强调，自控制术对中华民国来讲真重要，最后一定团结伫中华民国的旗下下骹。副总统赖清德是接见由日本前外相、前元成事为首日本在野跨党派访问团。那台美最近洽签21世纪贸易倡议第一阶段已经签署完毕，台湾也非常期待有机会可以跟日本展开类似的贸易协议，增进彼此之间的贸易关系。赖清德表示，希望台日合作共同推动区域和平稳定。由民进党总统参选人郭文泰是关注司法改革、基础正义。馆长陈志汉、前立委黄国昌号召民众7月16日开道游行，初三早起向纳入白沙党送邀请批。我已经下令了，就是以个人名义去参加，表达说我们对居住正义跟司法改革的一个支持。郭文泰下令党内公职用个人名义参加，侯友宜表态到场参加，因为民进党会行迄一天是民进党全大会，赖清德看情形评估是不是要参加，同时祝福活动并好顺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